要不要走咩？无面无皮，为了你哦，你明顺也强无饭来孝过呢，啊你也说空出来，才要死哦，等于啦，说唔要在你徛到这创啥？出名要行上。哎呦，你的面皮真高哦！你明捌看到你这款的查某，若像你这款的查某插着你，会衰哦，衰哦，衰到有影。啊，到你徛怎样啦？啊，说明还要走是哦？啊，徛伤久嘛见笑，无面无皮，唔知安尼，袂见袂笑，看到你这走，看到目屎嘛倒。啊，两个就会说千里眼甲顺风耳，我定来摆到这。啊，姐啦，你先啊出来这啦，你咪在讲你是有听无听了？哼！有啊，三叔伯啊，啊，阮就拢徛在遮点点，互你骂，啊嘛甲你欢喜啊。我袂欢喜啦，呀你咧，你敢袂堪样欢嘛？因为你这个喙是塌的，还毋是今仔咱袂讲老阿婆啊、老查某，咱毋过讲，啊这喙点点啊吼，无半句啊吼，咱袂讲咧切切叫啊，叫你们老阿婆啊、老查某啊，是咧偌老。若是你这个叫嚣，你咪知知啊！你要来拜托啊！我绝对袂答应啦！你有迄个法院啊，300块的啦！你这300块的叫嚣哦，你比袂到眼趁，唔是咧爱趁你这个唔挣钱、唔挣查某，唔去死了出来！无要紧啦，啊！恁准备要徛偌久？啊，两个要订紧调的哟。啊，好啦好啦，去啦去啦，早早去菜市场买菜啦。啊，是毋通搁菜市场人哦，都现时现到哦。小雅，小雅，天气啊，我带你来海边行行好不？嗯，好啦，出来去行行的吼，心情会比较开朗哦。小雅，你是安怎？我想要回来家己啊。是安怎啦？是毋是拄阿婆讲的话，互你无欢喜？啊，你若安尼来装卡都无意义啊！我烦恼我若搁大落去，我家己会控制袂了，唔知会搁做出啥物代志。小雅，你安尼是咧创啥啦？这足危险呢！阿庆姊啊，我真是真介龙大哥，啊，不过我无愿意破坏恁的感情。小雅，我了解你的心情，啊，不过我嘛不忍心看你很痛苦。算，我决心要走。真歹势，我实在唔知要安怎做，才会当帮助你。阿娘，小雅要走啊呢？啊，那还赶紧啦，加大几工啊！唔免啦，多谢你。啊，阿
庆啊，你紧送小雅去车头坐车。哎呀，阿爸，嘿，哎，阿爸，小雅要回去啊呢？阿伯，我要来等啊吼，再见。小雅，你人还阁少年，身材阁水，我相信将来你会当过着一个真好的行势，也会当过着真好的生活哦。小雅，我毋是无欢迎你住喺阮兜啦，我是会烦恼讲你会浪费你的青春，甲浪费你的感情。煞又阁会伤到阿庆啊甲阿宝的感情呢，安尼你知啦吼？阿庆，咱人吼，人情爱归人情，现实爱归现实，迄是文的男做伙哦，安尼你知吼？嗯，好啦，啊无你去，我再东东转来。好。阿庆姐啊，你唔免阁送啊啦，我家己捌路，我家己转来就好啊。小雅，你唔通阁艰苦啊，你要振作起来，好无？再见。阿庆，阿宝，嘘。哎，少年的啊，这是大路边呢，安尼在干什么？三金宝，嘿嘿嘿，阿庆啊，哈？你都唔通学迄内行呢？唔通食到伊的嘴烂，迄320多个啦，都公妈的面头前啦，新明的面头前啦，都黑白染黑白针，足歹看的呢。啊？三金宝啊，啊，即马时代无共款啊啦，查甫查某吼都遮懒哦，这是正常的啊。哎，你骗我这个古早人，啊时代无共款，啊，就查甫查某拢免穿衫裤。三金宝啊，无遮尔严重啦，但阮两个是翁仔某呢，哪要紧啦？嘿，翁仔某就无要紧咯，那翁仔某吼，都爱带转去房间去染啦。啊，你若到这个所在染，无庄仔来人看到吼，哇，规个喊起来哦，恁两个面都咧滴消几啊壳哦。阿庆啊，哈？你敢还袂有？有啥？有迄啊，恁阿爸等要抱孙的啊。哎呦，啥进步啊？阿宝啊，较骨力啊拼者哦，唔通正钱掠伫啊教输人哦。万一哦，若叫阿杰来迄个先生哦，你足老贵的了。对，伊个总干事遐，我已经交代好势啊。因阿妹哦，随去中甲找神经的，真好。也毋过，以我这段时间对神经的了解，伊恐惊袂过去卖鱼啊。那安尼免怎呢？你马上甲我风声放出去，互迄个下尾两起知影，神经已经活咱这边啊。这2天都会找去泡茶。对，神经还未决定要替咱出面，风声若放出去，到时惊的。迄袂要紧啦，下尾两起听到风声，一定会先去找神经的。到时，咱就顺风杀刀枪，互神经的平底牌落肚。对，安尼敢有妥当？万一神经来这2天落泡，到时要安怎？这句阿伟啊，这2天，你两个人将神经啊甲内行的电化掉，唔通互因绕走去。阿谁啊？阿谁啊？哦，陈总干事。
我咧正行行哈，我这个所在你会行得到啊？无，阿顺呀，咱老朋友啊，你讲话嘛，你甲我口水啦。什么咧老朋友？我无你做朋友呢，咱是田无沟水无流呢。啊若有代志讲讲的，啊若无代志好转去啊吼。阿顺呀，阿顺呀，我今日来吼，专要甲你会失礼啦。其实哦，顶一摆啊，我真是有苦衷啦，莫见怪啦。你也有苦衷哦，不也讲一下来偏方的。是，阿爸，家母，陈总干事哦，真是有影有伊的苦衷啦，你莫为难你啦。哦，是啦，那我的苦衷吼，家母上清楚啦。家母，我今日来吼，就是要讲，是毋是有人交代你来找我讲等于袂去？对，你若挂鱼哦做小妹啊，吼，你若化鱼哦做大盘，又在你啦。啥个啊？做大盘的？是啊，陈总干事啊，我想你今仔日毋是要来甲阮下失礼呢，你是要来甲阮爸仔囝消遣的哦。阿顺呀，你莫误会啦。误会？迄鱼啊要做大盘的生意，都要几百万的资本金，你知影？啊，阮即摆经济，你以为在地的哦？啊，你搁来讲即款话，安尼毋是来甲阮消遣的？阿顺呀，只要家宝若景点鱼市场卖鱼哦，资本的代志我会替伊想办法啦。哦，你要甲想办法？安尼阿宝若要做大卖，你钱要借就对啦。无啦，但我食头路人一个月总赚几元啦，我哪有钱哪借伊啦？我是讲哦。资金的代志，我会替家宝店议会甲合作社替伊贷款啦。哦，啊，咁借会出来？放心，那我伫个吼妥当的。阿婆啊，啊，伊讲的话你听得清楚哈？有啦，我听去真清楚啦。啊，你的意思安怎？陈总干事啊，多谢你的好意。阿爸，阿婆我出来者。哦，你要倒？我要找下起来讲一下代志啦。哦。无啦，陈总干事啊，你讲的意思我已经知影。好，啊，等我甲阿宝参详了看怎样，才回答你。安尼哦，好啦，我先失礼哦。是。是假。想着阿宝吼，要做一个好囡仔，啊，这条路也真歹行。顺啊，万一阿宝若是忍袂调，搁去做罗马那免怎？免搁讲啊！你都讲阿宝若想要去卖鱼吼，我也无要去啦。啊，毋过伊到即阵也拢找无头路，这嘛毋是办法啦。你放心啦，世间有人病死，无人枵死啦。阿婆，食饭。我袂晓啦。哦。阿婆，我。你是有代志要甲我讲呀？是毋是阿爸搁叫你来叫我讲等于鱼市的卖鱼？你哪知365项哦，每一项拢会使做，都敢若卖鱼这项我袂使做。是安怎袂使做的？本来我是惊恁烦恼啦，所以鱼会迄件代志的内幕，我无互恁知影。啊？鱼会迄件代志也有内幕？这件代志哦，都爱阮讲，我无想要去家己唱歌开始讲起啦。你会记得我去家己唱歌已经餐厅无？迄个头家哦，都是长寿的。小雅哦，都是去互长寿甲强奸，因老爸嘛是去互长寿甲杀死。这个长寿的真好吃的，伊为了要争夺这个家己喷水角头的这个地盘，伊想尽办法咯，要逼我出面咯，退拍地盘。啊！所以这个长寿的，才会叫我小雅来填你，啊，佮叫迄个陈总干事莫甲鱼仔卖互你哦。我唔对咧，伊就是吼要逼我走投无路，佮倒转去做路毛咧。嘿，安尼嘛唔对啊！啊，既然若是安尼，是安怎这个陈总干事即马才好打，佮会反倒转来甲你斗相共，互你去鱼会卖鱼？
啊，煞唔知为着李红啊。我有答应长寿的，讲要去喷水下面两溪遐泡茶，所以长寿的哦，唔知叫陈总干事来咱兜，叫我等去鱼市的卖鱼。泡茶？你敢若答应伊要去泡茶，因就甲丽芳放出来，啊，佮贷款，互你去鱼市的做大盘。天开哪有遐好的代志啦？啊，恁是泡什么茶？泡什么茶哦？你无需要知影，你只要知影讲哦，我无想要等去卖鱼啦，我还欠这个长寿的人情，所以讲哦，我无想要等去做老婆，安尼就用的啊。阿婆，啊，你即摆为着丽芳的代志，啊，你毋是共款欠伊的人情？我会出面哦，去甲两溪的泡茶，目的嘛是要还长寿的人情啊。安尼以后阮两个都无相欠啊。安尼敢有事买？应该是袂啦。对啦，你刚才使我爸知影讲哦，我唔去鱼市卖鱼的原因哦，这丽芳的代志哦，唔通讲互伊听咧，也若无伊的烦恼，知影无？嗯。哦，好好吃哦！这我最爱食。丽芳，喂，啊，你去买一本食谱转来伫学哦？嘿啊。哦，这看起来足好食的咧。啊，你有教安尼煮啊无？无啦，无要紧啦。你嘛爱我安尼豆豆学一项来呀。哦，你若学到这本拢会晓煮哦，咱就挺好开餐厅咧。来，哇，啊，你煮的哪会甲这食谱差遐济啊？啊，人就有咧学，豆豆来啦吼。啊，你去请爸爸来食饭。唔系啦，你去请阿爸啦，安尼哦表示讲你是一个有效的新妇咧。啊，爸爸诶！你创啥？你是咧收魂是哦？无啦，食饭啦。唔免啦，我伫房间内胃散已经三正关去啊啦。哎呦，安尼唔食饭，你食胃散？腰过去啊，腰啊胃疼，无食胃散要食啥？后人咧煮暗顿的前下昼2点，我煮啊下暗8、9点。歹势啦，爸爸，啊，我都哪看迄食谱，哪学哪煮，唔只互你等到这晚，失礼啦。啊，爸爸，食饭啦吼，热。爸，食饭。食饭哦，太有规矩了啦。哦，天公伯啊，你爱赐我食，赐我穿，赐我一家平安，大家甲人有比拼。阿爸，是要甲人比拼什么货的？啊，我即摆有囝有新妇啊，嘛望有孙通抱啊，通捧斗啊，安尼毋则甲人有比拼。哦。恁怎是比啥高人啊？无爱甲你讲，这是我甲丽红的秘密啦。丽红啊，恁这是啥秘密啊？为着要你抱孙呐。啥话啊？哦，要抱孙就搁早会哦。嘿啊，安尼较有气氛呐。你拢不知影，白茫茫的歌梦已经渐渐变红，阮的思念，阮的心声。阿婆，你拢不知影。要食才去啦。
一定会回来，我会活跳跳回来。万一我来是安怎？阿爸、阿娘，还有东东，一切都会拜托你。我不爱，我不爱，我不爱让你去家己，我不爱让你去家己。阿婆，我不爱。我哪知你为着这么好的代志，你必须要我这么大的代价。当初我都不爱让你去参这个营养师，我不爱让你去。